你现在在学术上已经超过我了。有您这样的老师，是我的光荣。好，祝你成功。聪明美丽的小白鸽，活泼呀又快乐，飞到东，飞到西，咕咕咕咕，嘴里唱着歌，不怕风，不怕雨，飞过高山，飞过大河。两个孩子唱起了蒋英写的歌，给离别的伤感增添了一丝欢乐。冯·卡门这位世界科学巨匠在孩子的歌声中热泪盈眶，他感受着一个中国科学家对祖国矢志不渝的情怀。1955年9月17日，钱学森一家离开美国时接受了美国的采访。钱博士，我是洛杉矶日报的记者，你在离开美国之时，你有什么想要说的吗？我相信我的前途在中国，所以我要回去建设自己的祖国。据说你在美国受到了不公平的待遇，你对此有怨言吗？我对美国人民并无怨愤，我想，全世界的人民都在谋求和平，谋求幸福，美国人民也是一样的。钱博士，那你希望什么时候再来美国呢？不，我今生今世都不会再踏上美国的这块领土，除非美国政府向我公开道歉。钱学森的这句誓言说得斩钉截铁，此后直到他去世，他再也没有去过美国。1989年，国际理工研究所在纽约召开大会，授予他小罗克维尔奖，钱学森同样没去领奖。再见，老师。这一天，来码头为钱学森送行的有他在加州理工学院的同事和朋友，其中包括加州理工学院主席杜布里奇。在钱学森遭受迫害期间，一直同情和支持他的加州理工学院主席杜布里奇说了句意味深长的话：钱学森回去不是种苹果树的。次长先生，钱学森已经登上回中国的轮船。我们终于把他逼走了。次长先生感到惋惜吗？这是美国有史以来做的最愚蠢的一件事。今天是10月1号，是我们新中国诞生6周年的国庆节，也是我们祖国传统的中秋佳节，真可谓是双喜临门啊！在这大喜的日子里，我们这些归国的游子在这浩瀚的太平洋上举行晚会，祝贺我们的祖国繁荣昌盛。同胞们，我们一起唱首歌，来表达我们对祖国的祝福吧。就唱《歌唱祖国》吧。这首歌啊，我在收音机里已经学会了。对啊，我们都已经学会了。学会了。好，请蒋英女士来领唱。好。五星红旗迎风飘扬，胜利歌声多么响亮，歌唱我们亲爱的祖国，从今走向繁荣富强。歌唱我们亲爱的祖国，从今走向繁荣富强。剑外忽传收蓟北，剑外忽传收蓟北。初闻涕泪满衣裳，初闻涕泪满衣裳。却看妻子愁何在，却看妻子愁何在。漫卷诗书喜欲狂，漫卷诗书喜欲狂。白日放歌须纵酒，白
青春作伴，好还乡。青春作伴，好还乡。这是我们唐朝大诗人杜甫在历经离乱之后，忽然听到可以回家的喜讯，欣喜若狂，写下的诗篇。最后一句怎么说的？即从巴峡穿巫峡，便下襄阳向洛阳。即从巴峡穿巫峡，便下襄阳向洛阳。哎，我看见大陆了，看，是大陆吗？我也看到了，有条线。这就是祖国的海岸线。里约也在那儿，上海也在那儿。对，北京也在那儿。我们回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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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回来了！我们回来了！我们回来了！1955年10月8日，钱学森一家抵达香港。钱先生，我是美联社记者，请问你在美国时是否经常有人监视你的行动？这个问题你应该去问美国的联邦调查局，他们比我更清楚。你回到中国大陆后，是否要帮助政府开发原子能武器？记者先生，你的情报有误，我的研究并非原子能专业。钱先生，我是香港记者，我有个问题想问一问你。记者先生，对不起。我认为每个中国人都应该讲中国话，我现在也是，因为我已经回到了祖国，回到了故乡。五星红旗，我们终于在天安门看到五星红旗了。五星红旗在迎风飘扬。我说过，我一定会回到祖国来。现在终于回来了。孩子们唱的多好听啊！五星红旗迎风飘扬，胜利歌声多么响亮。歌唱我们亲爱的祖国，匆匆走向繁荣富强。在美国被囚禁了5年的钱学森，笼罩在心头的烟云终于慢慢消散了，他的笑声重新变得爽朗。来，谢森同志，欢迎你归来，我们的国家太需要你了。谢谢总理。今天我要为你和夫人接风洗尘。总理，您是一个大国的总理，我只是一个普普通通的科学家。谢森同志，科学家可不普通啊！没有你们就没有科学技术，就没有一个国家的文明与进步。你们都是国家的宝贝呀！总理这样看重科学家，祖国的科学事业大有希望啊！来，谢森同志、蒋英同志啊，我们边吃边谈。谢谢。来吧。来，谢森同志。来，蒋英同志，来吃菜。谢谢。谢森同志，你遭到麦克锡主义的迫害，吃了不少苦头，身体怎么样啊？没问题，虽然坐了一段时间的牢，但是现在已经恢复了。你先不要忙着考虑工作，去医院检查一次，检查结果我是要亲自过目的。蒋英同志也要检查一次，这件事我让秘书给你们安排一下。啊，总理啊，您有这么多的国家大事要操心，我们这点小事儿就自己解决好了。这可不行，学森同志可是国家的宝贝啊，他的健康也是大事啊。
总理，让您亲自过问，我心里不安呐。学森同志，你有所不知啊，这就是总理的办事风格，事无巨细他都要亲自过问的。这一天，周恩来跟钱学森谈了许多，去医院检查，从中国能否搞导弹谈到钱学森的恩师冯卡门，从中国人民的朋友约里奥居里谈到爱因斯坦的相对论。钱学森万没有想到，这个日理万机的共和国总理居然懂得这么多，这么细。古人说，听君一席话，胜读10年书。今天我深有体会。学森啊，你是老师，我是学生，我是向你学习来的。总理太客气了。我回国的这段时间，所见所闻，都是热火朝天的景象。我非常希望能够早日的投身到工作当中去。关于你的工作安排，我是有所考虑的。前不久，中国科学院准备筹建力学研究所，我说要等你回来再开始。现在你回来了，就可以让你担任力学研究所所长这一重任了。你同意吗？我同意，总理，我义不容辞。学森啊，你有什么想法，现在可以讲，今后可以随时到我这里来，也可以随时打电话告诉我。我还设想组建导弹航空科学的领导机构——航空工业委员会。将来我们还要在国防部设置一个专门负责火箭运载工具的开发和研制的研究院，这些都得你负责搞起来。你的任务还多着呢，学森啊，你一定要好好保重身体呀。总理，中国有句古话，是为知己者死。这个知己不是哪个人，是祖国。是祖国，我愿意为祖国献出我全部的力量。学森同志啊，你刚刚回国，先安顿下来，然后再到各地了解一下情况。东北是我国工业基础比较好的地方，我准备安排你去那里参观考察。好，我听总理安排。11月中旬，根据周恩来的安排，钱学森到东北进行为期1个月的参观考察。东北的工业基础啊比较雄厚，在军工方面，有哈军工这样的大学，研究力量也比较强。我有2个学生在哈军工工作，这次来东北，我想顺道看看他们。这个怎么了？不方便吗？哈军工是保密单位，这个呀，我还得向中央领导请示啊。我随便说说，不方便就算了。钱学森则根本就没有想到，他不过跟陪同的同志提了一下，想见一见从美国回来后在哈军工工作的罗时军、庄逢干等学生。这个小小的请求，却惊动了共和国大将，为他摆出一个规模空前的阵势。钱先生，欢迎啊！我是陈赓啊。陈院长，您不是在北京吗？我是从天上掉下来的。天上？我听说你要来啊，我特地从北京飞到哈尔滨，我要为你接风洗尘呐。谢谢，我真是太意外了。欢迎钱先生参观哈军工。陈院长，我听说咱们这个单位是保密的，我刚从国外回来。同志们，我们是敞开大门，欢迎钱学森先生的。对于钱先生，我们哈军工是没什么要保密的。钱先生，你看我给你把谁带来了？哎，请。老师，罗时军好。老师，庄逢干，你来了，终于我们可以好好研究一下理论了。现在的主要问题不是研究理论，而是要搞工程建设。没有工程建设，理论研究就是一句空话。这是我们的教学模型，这方面研究我们刚开始摸索。钱先生，不怕你笑话，我们做比冲实验用的办法很原始，而且用火箭弹测曲线也是笨办法上马。不容易，你们的研究已经有相当的深度，迈出这一步实在出乎我的意料。钱先生，有了你这句话，我们就有信心了。任教授是火箭专家，工作已经相当有成绩了，今天很荣幸认识您。任教授
这几年一直在搞火箭方面的研究和教学，他是我们哈军工的顶梁柱啊。国内还是有人才的，有了人才，事情就好办了。钱先生，我问你，我们中国人能不能搞出自己的火箭和导弹来？为什么不能搞？外国人能搞，我们中国人就不能搞？难道我们中国人比外国人矮一截吗？好，我就等着你这句话。我是要建议我们国家搞火箭、搞导弹的，这是很重要的问题。钱学森决然的回答，决定了他后半生选择的道路。从此，他的命运跟中国的导弹、火箭和航天事业紧紧结合在了一起。对于这个选择，他终生无悔。请啊，咱们俩是一见如故，希望不久我们再见面，深入探讨一些问题。大家都说钱先生回来了，我们新中国的导弹、火箭事业就会搞起来了。不是靠我一个人，要靠大家。我在这里看到了大家的努力是有基础的，我这心里就踏实了。钱学森和任兴民的这次相识，也改变了任兴民的命运。不久后，钱学森拟定的首批导弹研制人员名单，任兴民的名字就列在其中。从此，他们开始了长达几十年的在火箭、导弹研制领域的密切合作。同志，您的照片啊！我第一次见人洗这么多照片，您是摄影家吧？摄影家？不，我只是业余爱好。业余爱好？那你可真舍得花钱。哎呦，差点忘了，多少钱？比我1年的工资还多。这是发票。钱在这儿了，应该够。够了。好，谢谢。再见啊。你呀，花了整整1个月的工资，拍了这么多照片，花钱一点概念都没有。那是，我的工资已经是最高待遇了，毛这1个月也这么多钱吧？那这个月家里的开销我向谁要啊？对不起啊，你知道。我一向对钱没什么概念，看样子我们不能像在美国那样花钱了。看把你愁的！放心吧，我的工作已经落实了。真的？安排在哪儿？在中央实验歌剧院。具体做什么？他们让我当艺术指导。有演出的机会吗？有啊，不过不是很多。你满意吗？满意呀。我听说总理对我的工作还亲自过问过呢。好啊，这真是个好消息。永刚、永贞，来了！来，快祝贺妈妈！妈妈祝贺你！妈妈祝贺你！谢谢孩子们。爸爸问你们个事儿。你们对咱们这个新家满意吗？眼下我们住的这套房子，虽然不如我们在美国的房子好，但是美国的房子不是我们的，这里才是真正属于我们。古人说，斯是陋室，惟吾德馨。这对于你们来说，这是一份珍贵的礼物，可以磨练你们的意志，打掉养尊处优在你们身上的惰性。你爸爸说的对。这里才是我们自己的家，我们住在自己家里，心里才踏实啊。我们的祖先曾经说过，生于忧患，死于安乐。虽然我们现在住的房子比较简陋，但是你们不要因此不愉快。还是要好好学习，明白吗？爸爸妈妈，明白了。
看照片。好。看爸爸拍的照片。哎呦，主席。哦，恩来啊，你来的正好。我在看宴请政协委员的名单。这个新年团拜会真是群贤毕至啊！我把钱学森同志也请来了，主席可以跟他好好谈谈。是啊，我把钱学森同志请到身边来了。哦，这个名单安排的有点疏忽了，还是主席心细呀。恩来，原子弹上马的决定已经下了，导弹和火箭的研制也不能落后。钱学森是世界级的专家，我看将来一定是个领军人物。是啊，主席这样安排是恰当的。我们不光需要一个了不起的科学家，更需要一个导弹火箭事业的组织者、领导者。这事就这么定了。钱学森回国是要干大事的，要从战略上考虑，给他统揽全局的空间。学森，你参加中南海的宴会要穿得正式一些。穿西装就正式了吗？我看穿中山装也很正式。那你是要穿中山装去吗？我还是觉得中山装好。好。其实我觉得你穿中山装也挺神气的。其实穿西装也很神气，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我现在不太爱穿了。学森，你是在美国受到的迫害影响太深了，真是一朝被蛇咬，10年怕井绳啊。那倒不至于，如果因为憎恶美国政府连西装都排斥，那未免太小家子气了。我现在是觉得，不管是走在街上，还是去参加会议，或者去单位，穿着西装都很别扭，好像我就得告诉人家我是从海外回来的。我明白，你现在是要全身心地融入到新中国啊。是，不管是心灵还是外表，我都希望融进去。我是他们中间的一员。在美国生活了20年的钱学森，从回国的最初日子里，他的生活细节就彻底中国化了。此后，他最常穿的是中山装和军装，他是在内心里选择和喜欢这种改变。1956年的新年到来不久，钱学森穿着中山装再次走进中南海。这一回，他坐在了毛泽东的身边。学森同志，来这儿，这边坐。学森同志啊，你是主席的贵客，主席特意安排你坐在他的身旁。哎呀，不敢当，主席您太客气了。你来了好啊。我有很多问题要向你讨教。今天主席招待政协委员，可以说是群英会啊。学森同志，有什么话可以敞开来跟主席说。主席，我看到今天这么多知识界的精英齐聚一堂，我很感慨。如果不是美国当局的无理阻挠，我恐怕早就回到了祖国。美国人说你只5个师，他们能不阻挠你吗？主席，如果不是您和老一辈的无产阶级革命家这么快就建立起新中国，恐怕我此时此刻还在流落他乡呢。是我，总是在斗争的嘛。新生的最有力量的东西，总是在同衰亡着的东西斗争中生长起来的。学森同志，对我们说来，你比5个师的力量大多了。我现在正在研究你的工程控制论，用来指导我们国家的经济建设。主席还看我的工程控制论啊，这我真没想到。我认真拜读了，写得很好啊。我们国家决定根据你的工程控制论，组织各个学科、各个部门一起奋力搞导弹。学森同志，我想请你来牵这个头，有信心吗？主席，这么重要的工作，我只怕我担当不起啊。你钱学森是工程控制论的开山鼻祖啊，还怕干不好啊？与天奋斗，其乐无穷；与地奋斗，其乐无穷；
与人奋斗，其乐无穷啊！主席，我一定努力工作。钱先生啊，我们太需要你这样的火箭专家了。彭老总听了你视察哈工大的情况，等不及了，特地让我把你找到医院里来。彭总的身体好些了吗？没啥大问题，今天不说这个。钱先生，我向来是直脾气，有话直说。我们不想打人家，但人家打过来，我们也要有还手之力吧。历史的教训是，你落后了，人家就要打你。彭总说的对，这次我也是深有同感。我想和钱先生探讨一下，在我国现有的经济和技术条件下，如果研制射程在300至500公里的火箭，需要多长时间？不知道这种火箭是以什么为目标的呢？我们时时受到美国和台湾的武力威胁，所以我们当前急需的是解决防空火箭和海岸对海上目标的火箭。如果只是能够把火箭发射出去，那难度就不是很大。难的是发射出去以后能控制火箭的那套东西，可以叫自控系统。完成自控系统应占工作量的80%，而弹体和燃料研制只占20%。二战的时候，德国 V2飞弹命中率很低，就是它的自控系统不过关。看来最重要的是自控系统啊，我们当然要同时解决这个问题才行，要不然导弹成了瞎子，乱飞一气，还怎么消灭敌人呢？搞导弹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事，需要有一支专门搞研究和设计的队伍，需要建一些地面试验设施，还需要有专门的工厂。美国搞出第一枚导弹用了近10年时间，我想我们可以比他们快，大概有5年的时间就可以了。好，钱先生，有你这句话我们就放心了。真是听君一席言，胜读10年书啊！我们军队不能老是土八路，也要学点洋玩意儿啊！这次我虽然回来的时间不长，但是我时时能够感觉到中央领导对现代科技的高度重视。钱先生，你是咱们国家的宝贝，国家的栋梁啊！中国的国防现代化建设，就靠你们这些知识分子了。是。在彭德怀的安排下，钱学森给我军高级将领做了火箭导弹技术的演讲，一连讲了3天，在军队中掀起了火箭导弹热。自身质量逐渐减小，在与地球距离增大的同时，质量和重力影响不断下降。1956年2月初的一个晚上，中国导弹火箭研制的起始时刻终于来临了。这一天，叶剑英元帅邀请钱学森去他的寓所详谈。谢森同志，我想请教一下，以你的看法，我们中国搞导弹和飞机哪样更迫切一些？导弹与飞机相比较，研究的技术更为尖端，但是生产起来，导弹比飞机简单，也更具打击力。以我国现有的条件，有可能研制导弹吗？从我到东北了解的情况来看，以我国目前的工业基础和研制力量，我认为我们应该优先研制导弹，因为这样更少时间、更少投入，但是更具威慑力。学森同志，我记得你上次说过，美国搞出第1颗导弹，大约用了10年，我们可以更快一些，5年时间能够做到。这些还都只是设想，还没有具体的规划。谢森同志的建议非常重要，中央对研究原子弹、导弹方面非常重视。问题已经提到了议事日程，现在更为迫切需要的是有人来直接负责抓这些项目。谢森同志，导弹和火箭方面，我们准备向总理推荐由你来主持这件事。中央和军委下决心要搞，我将全力以赴。好，说干就干，我们去找总理汇报去。叶帅真不愧是军人作风，雷厉风行啊！总而言之，我们要搞航空工业，搞火箭、导弹，要有一个系统的规划，包括人力、物力上的准备，
这是一个浩大的工程。雪森同志啊，你的设想很切实，因为这是一项尖端技术，是一项极其艰巨而复杂的工程啊。总理，我和陈赓同志主张由学森同志来主持这项工作。好嘛，我完全赞同啊。学森同志，我今天就交给你一个任务。总理您说，把你的想法写成一个书面意见，包括对组织机构的设想、人员的构成以及时间规划等等，以便提交中央讨论。行，没问题。学森，来，喝口茶休息一下。这份意见书关系重大，我得想得全面一点。你是不是又碰到什么难题了？别急，慢慢想。再难的问题呀，也难不倒这个世界上最聪明的脑袋瓜。英，你总是鼓励我。谁让我是你的童养媳呀？这辈子啊，我们只能夫唱妇随了。我们在一起熬过了在美国的那段最艰难的日子，因为你和孩子，我还有阳光。现在我深深懂得了什么叫相濡以沫。我不但要跟你相濡以沫，我还要跟你白头偕老呢。有你这样的好妻子，真是我的福气啊。但是，我又不懂你那些高深的学识。每次看到你那么辛苦，我又帮不上忙，我就觉得我很没用。不，英，科学和音乐是相通的。你的琴声是我最大的灵感。那我现在就弹一曲给你听。好，快弹吧。你想听什么？贝多芬的《月光》。这是贝多芬啊最抒情的一首曲子，充满了爱。不去了。我国最早的发展火箭导弹技术的实施方案就这样诞生了。为保密起见，钱学森的这份意见书用航空事业来代表火箭、导弹和航天技术。几天后，钱学森的这份意见书摆在了周恩来的办公桌上，周恩来极为重视，第二天即送毛泽东审阅。3月14日，周恩来以中央军委副主席的身份主持召开军委常委会议。这次会议作出决定，筹建导弹航空科学的领导机构——航空工业委员会。谁来抓这项工作？总理，我来抓。好，聂荣臻同志抓航委很合适。我看，就这么定了。1个月后，中央批准聂荣臻任航空工业委员会主任，黄克诚、赵尔禄为副主任，钱学森、刘亚楼等为委员。从此，中国的火箭导弹事业步入了正式实施阶段。总理啊，学森同志一回来，我们的导弹火箭事业就正式起步了，真是令人欣慰啊！是啊，学森同志是爱国的，我们要在政治上关心他，生活上照顾他，安全上保护他。请总理放心，我一定记住总理的嘱咐。科学家是我们国家的精华，钱学森同志又是科学家中的一个代表，我们要好好待他。好，总理，请放心。这一块啊，我还得再研究一下。
老刘，你们谈累了吧？哦，来喝咖啡。啊。真香啊！啊，老刘啊，不是我说，只有在我的家里才能喝到正宗的法国咖啡。三强啊，你还说呢，让泽慧同志煮咖啡，这简直是让他屈才呀！啊，这话怎么说的？这是为什么？当年啊，你们夫妇在法国留学，在约里奥居里夫妇的门下做研究，你们共同发现了原子核的3分裂、4分裂现象，被国外的媒体称作是中国的居里夫妇。这么大的科学家，你让他不务正业，这还不是屈才啊？啊！哎呀，我说老刘啊，你冤枉我了啊！泽慧说我才是不务正业的啊？是吗？老刘啊，三强现在啊，把精力都放在了行政上，没有时间搞研究了，我觉得很可惜啊。三强同志组织能力强，他脑子活，人缘又好，政治上呢，他还是党员，不让他干，让谁干呀？泽慧同志啊，你要理解他。我能理解，可有时候觉得太可惜了，他毕竟是搞专业的。哎呀，好了好了好了，不说这个了，这鱼跟熊掌不能兼得嘛。我是下决心把原子弹的研制规划先搞出来，把人马组织起来。对，好好，那你们谈。哎，好。也就在这个时期，钱三强和刘杰等人讨论起草了关于我国制定原子能事业计划的一些意见，后又修订成关于1956年至1967年发展原子能事业计划大纲草案。金福同志，中央准备搞一个1956年至1967年科学技术发展远景规划纲要，对未来12年的科技发展做出统一的部署。总理，你是不是想把这个任务交给我们科学院？让你猜着了，你们科学院牵头拿出个草案来，我初步算了一下，涉及到50多个项目，都要定出目标和措施，工作量比较大。请总理放心，我们会尽快完成。现在全党都非常重视科技工作，号召向科技进军。这个规划关系到我们国家国防经济、社会发展的方方面面，特别是重点项目一定要规划好。当然了，涉及到国防尖端项目的，要注意保密。是，总理，我明白。泽慧，泽慧，我回来了。三强，回来啦！回来了，回来了。这次去苏联啊，收获不小啊。看你高兴的样子，是不是苏联答应援助了？保密。就知道问了也白问，得不问了。泽慧啊。啊。这几天单位有什么事情吗？哦，那是张敬夫同志送来的一个文件啊。说是12年科技规划，让你回来了，尽快看看。哦，来，喝点水。这个老张，搞什么名堂？怎么了，三强？不行，我得去找他。哎，什么事儿这么急啊？金福同志，三强，金福同志，我对你有意见。什么意见？原子弹的战略意义如此重大，你们搞4项紧急措施，怎么能没有原子弹的紧急措施呢？三强啊，你这个书生气还是这么浓啊！你还笑，我都急死了。不过对你这个书生气，我倒是挺欣赏的。好啊，有话就直说，有意见就提，你不用着急，有炮你就放。你不给我满意的答复，我还是要放炮。三强同志，你知道，原子弹是毛主席亲自决策、亲自管的事，是国家最重要的事情。在那么多人里面，我们怎么讨论原子弹的紧急措施？这能行吗？有点道理。
我这4项原则就是为原子弹服务的。搞原子弹要保密，你不能向那么多人公开，向全世界公开说我们中国要搞原子弹，并且这个事情总理也关照过。金凤同志，被你这么一说，我明白了。金凤同志，对不起啊，我刚才太鲁莽了，乱开炮。还有没有别的意见？没有了，就照你说的办吧。三强啊，你说你这个人啊，脾气一上来，谁也管不了。书生意气，哎呀，不过蛮可爱的嘛。知我者，张晋夫也。好，安来，你要出去啊？是这样，这份纲要啊，需要广泛的听取一些意见，所以呀，我跟学森同志打了个招呼，听听他的看法。安来，你就是心细，快去吧。这份纲要啊，需要广泛的听取一些意见，这份纲要啊，需要广泛的听取一些意见，所以呀，我跟学森同志打了个招呼，听听他的看法。安来，你就是心细，快去吧。邓大姐，这方面呢，小平同志啊，你是无事不登三宝殿呢，你今天来，当然不是跟老兄你来喝茶的喽，是关于你的工作安排。小平同志，直奔主题吧。老兄啊，对你的工作安排，中央设想了3个方案。一是中央决定调陈毅同志专搞外交，他分管的科学技术工作由你来抓。二是彭真同志因为工作太忙，中央想让他免兼北京市市长。你过去是在彭真之前也当过北京市市长，现在让你官复原职。三是你继续主管你的军工产业和部队装备。这3个方案由你自己来选择。市长的官儿我不想当，搞科研工作我很有兴趣。我们国家太落后，迫切需要开展这方面的工作。老兄啊，你的这个选择是在我的意料之中啊。热爱科学，希望以此来改变我们国家贫穷落后的面貌，这是我青年时代的夙愿。我知道你老兄当年去法国勤工俭学的时候，就是抱着实业救国、科学救国的一腔热情的。后来在法国碰到了恩来同志，参加了革命，所以我这一生啊，与科学事业是失之交臂呀。现在是圆了你年轻时代的梦想哦。新中国成立了，现在是实现夙愿的时候。航空工业委员会成立的时候，总理问这项工作谁来抓，我说我来抓。当时我就有决心把科研工作给抓起来。我们国家现在已经有了远景规划纲要，全面抓科技的时机呀，已经成熟了。我愿意把这副担子挑起来。你现在还有什么建议，尽管讲吧。建议嘛，军工生产和武器装备工作与科技有着密切的联系，有可能的话，将来可以兼顾。总之啊，我服从中央的决定。你老兄今天也快人快语了。好，那就这么决定吧。我上报中央决定后任命。好，聂荣臻在中国原子弹导弹研制大幕徐徐拉开的时候，主动请缨，成为中央负责两弹研制的直接组织者和指挥者。从此，戎马一生的聂荣臻元帅与原子弹导弹结下了不解之缘，也跟钱学森、钱三强等科学家结下了深厚的情谊。主席，你瞧啊，什么事这么高兴啊？主席，您看。这是新版人民币，多漂亮啊！哎呦，差点忘了，主席是不碰钱的。哈哈，这话我以前是说过。我不喜欢钱，也不爱钱，所以不碰钱。反正主席的钱都交给我们保管，主席只管账嘛。
我毛泽东成了账房先生了。银桥啊，新版人民币出来以后，大家都欢迎吧？大家都特别欢迎。旧币数额太大了，算起来不方便。现在新版人民币1元等于旧币1万元，1小等于1000，好记也好算。你现在多少工资啊？报告主席，我是50多块，主席是200多块。哦，200多块。每个月的生活费是不是可以减少一点？主席。银桥，你把账本给我拿来。是。主席，账本。主席家里的日常开支包括穿衣、吃饭、房租，还有子女上学的费用，还有生活费，以及家具折旧费，还有支援困难同志等几大项。我的生活费1天3块，高了吧？不高，平时招待客人的钱也算在里面了。还可以压缩嘛。今天陈云同志找我谈，说搞原子弹要花很多钱。国家财政的压力很大呀，我们每个人都节约一点，可以支援国家嘛。主席，您的生活费真的不能再降了，要是再降，真的跟老百姓没什么两样了。我毛泽东本来就是老百姓，现在国家困难，百废待兴。我记得赫鲁晓夫说过，中国要搞原子弹，把全国所有的电力用上都不够。他那是看不起我们。中国人要争这口气啊！把我的生活费压到每天2块5。主席，主席，这……哎，我是当家人，就这么定了，2块5，也就是2万5啊！哼，2万5千里长征啊！主席都发话了，我还能说什么呢？呵呵，莫小家子气。水涨船高，等今后条件好了，再提高嘛。啊，是主席，去吧。明白了。这一年4月25日，毛泽东发表了《论10大关系》，谈到中国的原子弹，毛泽东充满信心，以他惯有的大气磅礴而又举重若轻的语调这样说：我们不但要有更多的飞机和大炮，而且还要有原子弹。在今天的世界上，我们要不受人家欺负，就不能没有这个东西。毛泽东的这句话后来广为流传，深入人心，因为他用最简朴的语言说出了对中国人而言最为深刻的真理，也是受尽欺凌的中华民族几百年来为争取自由和独立，用无数先烈的鲜血、生命换来的教训。毛泽东发表的这篇《论10大关系》，明确提出要造原子弹，声势不小啊。父亲，这是毛泽东惯用的手法，他从来都是以气势压人。我说过，你不了解毛泽东，他是说得出，做得到的。而且，他们在原子弹方面已经有所进展。父亲，毛泽东这么做，明摆着是要挑战美国。那我看，我们可以在空中动一动了。让黑蝙蝠中队加紧对大陆的侦察。我要让毛泽东知道，他现在在搞原子弹，可是大陆的天窗还是敞开的，我蒋某人可以随意的进出。父亲说得对，我们的黑蝙蝠中队现在在大陆上空活动，如入无人之境，大陆的空军就是奈何不了我们。那还等什么呢？马上出动，把我们的宣传传单要撒遍他们的大街小巷。是，父亲，我这就去安排。
6月22日夜，一架 B-17飞机侵入我东南沿海地区，一路投洒宣传传单，展开政治攻势。我雷达已经发现了敌机，这一次绝不能让他溜了，一定要把黑蝙蝠给我打下来。驻杭州的我空五军紧急出动战斗机，升空追歼敌机。驾驶战斗机的是1级战斗英雄鲁明团长。发现目标，开火！我打中了，我打中了！好啊，终于打下来了。黑蝙蝠猖狂了这么久，该得到应有的惩罚了。老程啊，我真是出了口胸中的恶气啊！老刘，今天晚上你可以睡个好觉了啊！不，老程啊，这只是刚刚开始。我有预感，黑蝙蝠中队是不会甘心失败的，他们一定还会再来的。父亲，我黑蝙蝠中队一架 B-17飞机被共军的战斗机击落，机上11人全部遇难。看起来共军已经具备夜战能力，以后我们要多加小心啊！那我们就改变战术，在没有星月的暗夜出击。另外，你跟美国方面再商议一下，对飞机上的电子设备尽快的进行改进。还是父亲想的周到。据我所知，美国人也在偷偷的对大陆进行空中侦察，他们用的就是专用电子侦察机。好，我一直在想，有美国人掺和进来，这出戏就更加精彩了。主席啊，我们的空军打下了一架入侵我领空的美国电子侦察机。哈哈，打得好嘛！前个月打下了蒋介石的飞机，这次又打下了美国的。我们的空军大有进步啊！美国的挑衅行为有目共睹啊，无事尚且生非。主席，我担心他们以此为借口扩大事态。我们不怕挑衅，但要避免扩大事态。来，你看看我们怎么向外界发布消息啊？主席，我草拟了一个新闻稿，请你过目。新华社8月23日讯，本月23日0点后，在上海东南海面发现蒋军飞机一架窜入我马鞍列岛上空。我特意不写美军飞机，而写蒋军飞机。对吗？先让美国佬哑巴吃黄连，这笔账看他们自己认不认。这里我还特意点明是他们侵入我领空，这样美国人如果跳出来，那也是理亏呀。我空军飞机当即起飞，蒋军继续窜入圣寺列岛上空，被我击伤，敌机当即向东南方向逃走。好啊，敌机往东南方向逃走，这也是留有伏笔啊，奥妙无穷啊。这样，如果敌机掉到公海里去了，他们也耍不出什么花招啊。好，就这么发吧。不过恩来，我看这次美国人是不会罢休的，我们要做好应对的准备。美国的第7舰队有可能出动，威胁我东南沿海地区呀。兵来将挡，水来土掩。要想登陆作战，我看美国人不敢，至多是拿飞机来围吓一通。来，我看这样吧，让聂风志同志到上海坐镇指挥。好。果然，美军第7舰队调集了3艘航空母舰和其他护卫舰、巡洋舰、驱逐舰等30余艘舰船，组成特混舰队，在48小时之内气势汹汹打上门来了。
同志们，美国人已经打到家门口了，在我们东南面的临海线外摆好了攻击的架势。好家伙，阵势够大呀！我们不能自己吓了自己，自己乱了阵脚。我们现在应该做的是冷静地分析一下我们可能面临的情况。主席、总理指示我们，美军如果借机挑衅，我们必须反应，既不示弱，也不逞强。在打与不打、小打与大打的问题上，我认为我们立足于打，立足于大打。在战略上藐视敌人，在战术上重视敌人。从现在起，每个部队必须保证有最大的出动量，每机必须做好全程作战的准备，每个机场必须做好防卫战斗的准备，并且准备随时接收其他兄弟部队的飞机。是。美军几乎倾其所有，从3艘航空母舰上连续出动了近200架飞机，在我领海线附近气势汹汹地对我进行挑衅。司令员，敌人已经出动了近200架飞机。他们进入我领空了吗？没有，一直在我领空外示威。我们沉住气，他来200架，我们就来20架，甚至2架。我不怕你，也不逞强，你飞你的，我飞我的，只要你不犯我，我也不惹你，不打第一枪，明白吗？是，司令员。折腾了24个小时，面对如此沉得住气而又不卑不亢的对手，美军一无所获，终于鸣金收兵，迫在眉睫的危机就这样化解了。这一次，聂凤智同志指挥得当，硬是把美国人的挑衅给顶了回去。有理有节，这一仗打得漂亮。我看美国人最后还是心虚了，中国人民是不好欺负的。人们只知道世界上有一个美国不好惹，岂知还有一个中国也不好惹呀。1956年7月的一个晚上，美国康奈尔大学的校园举行了一场篝火野餐晚会。该校航空研究院的师生用这个仪式送别即将返回中国的郭永怀教授。郭教授，我们希望你改变计划留下来，康奈尔大学永远欢迎你。谢谢你的好意。10年前我进康奈尔大学的时候，就跟校方表示过，我来贵校是暂时的，将来在合适的时候，我是要离开的。对，老师，我们支持你，你的行动给我们指明了道路，以后我们也将回到自己的祖国。谢谢，谢谢，干杯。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选择，我很高兴你们能理解我。尽管如此，郭教授，我为我们美国没有留住你而惋惜，太可惜了。No， 我为我自己这么晚才离开而惋惜。虽然我在有关方面给我的是否接触机密资料的表格栏中全部填上了 No。你跟钱学森博士是老朋友，钱的遭遇让你寒心了。美国当局对钱是不公平。我跟钱学森博士曾经相约一起回国，他终于回去了，我也即将回去。诸位，今天的晚会，我有一个节目献给大家。什么节目？是啊，这些是我教书10多年积累的书稿，还有一些笔记。现在，我把它们留在这里了。
郭永怀这个决绝的举动，成了震惊晚会的高潮。这个高潮没有掌声，没有欢呼，有的是人们目瞪口呆中的鸦雀无声，所有的心脏仿佛都在那一刻停止了跳动。永怀，你这是为什么？我跟学森说过，我要来个惊人之举。今天我做到了，这也算是个了断吧。永怀，你是不是担心美国政府会像对待学森那样对待你啊？是啊，美国政府无力扣押学森的行李、书籍和笔记，还要把他投进监狱，就是因为美国人有这样的逻辑：按照美国的法律规定，如果是经过出版的科学论文，就可以自己带走；但是，如果把尚未出版的科学手稿带出国境，他们就会找你的麻烦，随便给你编造个罪名。所以，我不能让美国政府找到任何阻止我回国的理由。我要让他们看看，我郭永怀什么也不带，就这样两手空空的离开美国。永怀，你真是什么都豁出去了吗？为了能回国，这样做是值得的，而且我必须下这个决心。台湾那边已经派了所谓教育部的人劝我去台湾，胡适也找了人来游说，要跟我见面，我都拒绝了。难怪你这么急，原来台湾那边也盯住你不放啊。所以啊，夜长梦多，早一天走，早一天回到祖国，我的心才踏实啊。我知道，可是我还是心疼，这可是你10多年的心血啊，全都没了。傻瓜。听说郭永怀也要回大陆了，此人可是和钱学森齐名啊！难道中共要回一个钱学森还不够，还要郭永怀？他们真的要搞导弹和火箭吗？任峰，你说这是怎么回事？我让底下人跟他说，至少你不要离开美国。可郭永怀他根本就不听。就这些吗？前段时间在美国碰到了胡适，我让胡适去做他的工作，可郭永怀连胡适的面都不见。你堂堂的保密局，就找了这样的说客吗？总统，你是有所不知啊，这样的说客找起来也不容易。胡适得知郭永怀执意要回大陆，他说什么？胡适先生说，像郭永怀这样的人都要回大陆，可见人心所向。可恶！是，可恶。任峰，你怎么了？没事，最近一段时间，这肚子一直在疼。你病了？可能是太累了。你的脸色很不好啊，快到医院去看看吧。总统，大业未成，我心忧如焚。这样病倒了，对总统的恩情不能回报，万一……任峰，不要再说这些了。你对党和国家的忠心我都知道。经国，父亲，快送毛局长去医院吧。是，毛局长，我们走吧。来。毛人凤得了肝癌，病入膏肓。这年10月，这个杀人如麻的特工头子在台北咽气，年仅58岁。
父亲是不是还为毛局长的事情难过啊？要说不难过，那不是真话。不过，他走的也真是时候啊。父亲是不是有什么话要说呀？难过归难过，可他毛人凤在保密局经营了多年，保密局已经成了铁板一块，谁想插进去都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啊。我们的情报机构实在太多了，相互之间是矛盾重重。早在军统和中统的时候，他们经常就是闹得不可开交。我早就有了要整肃的打算。今后这些事，孩儿会为父亲分忧的。你接管保密局以后，对大陆，尤其是对中共的核武器计划，一定要调动所有的手段，借助美国人的力量，要他们胎死腹中。是，父亲。毛局长对党国还是立下不少大功的，应该对他好好的安抚一下。那父亲的意思是，追认他为上将，这在保密局也算是北极哀荣了。父亲高明，这样一来，我接管情报机构应该更顺利了。哟，学森同志，怎么了？聂总，导弹和火箭还搞不搞？搞啊！谁说不搞了？中央已经下了决心嘛。要搞，就应该着手赶快调人，这事不能再拖了。哦，这些人都是各大学科研单位的骨干，人家都是当宝贝，我们要把他们挖过来，确实有难度。有难度也应该着手马上把他们调过来，否则这事就没法干了。学森同志啊，都说你的脾气好，我也是第一次见你发火啊。聂总，对不起，我不应该朝您发火。哎，我倒觉得你这个火发得好，发得有道理，这是个大事，不急不行啊。导弹研究院要建立，人才是关键，没有这些人才，我们就是无米之炊，开不了锅呀。问题的关键呢，在于一些地方单位的本位主义，手里拽着人才不放啊，这种局面是得好好改一改。聂总，那您给我表个态，这事怎么解决？学森同志啊，你真有一股不达目的不罢休的劲头啊！这样吧，我马上召集有关部门领导开个会，现场解决问题。好，同志们，发展国防尖端武器迫在眉睫，国际上的技术力量还没有落实，但是中央已经下了决心要搞。目前呢，急需的是各类人才，所以啊，请在座的要大力支持，鼎力相助啊！我坦率地跟大家说，学森同志啊，刚才来找我，他是第一次发了脾气，我聂荣臻感到很惭愧。发展尖端武器，成立原子弹研究所，这是中央的重大决策，所以在座的各位心里面可不能光打着自己单位的小九九啊。哎呀，不要把话憋在肚子里嘛，这样不好啊。有什么意见，敞开来说。我们哈军工给6个专家，陈赓同志带了头了。来，还有几位
可要表态啊！发展尖端科技是很重要，可是我们的科技人员太少，每年只给我们几个大学生，我们拿他们1个人当3个用。是，老科学家是我们的老母鸡，大学生是未来的母鸡，我们还指望他们下蛋呢。聂总，钱先生，我们哈军工再给2个专家。至于大学生，我们第1批毕业学员，你们要多少，我们给多少。好啊！陈赓同志有大局观念，有眼光。同志们，现在这个年代，什么最重要？我说啊，2弹最重要。有了这2样东西，我们中国人的腰杆子也硬了，外国人也不敢小瞧我们了。所以啊，大家都要支持，把我们的2弹搞起来。在中央的决策下，原子弹、导弹研制都在快马加鞭。10月8日，也就是钱学森归国1周年的日子里，从事导弹研制的国防部第5研究院成立，钱学森出任院长。同志们，这是一个宏伟的、具有远大前途的事业。投身于这个事业是光荣的。既然大家下决心干这一行，就要求大家终身献身于这个事业。由于工作性质的关系，干这一行是出不了名的，所以大家还要做无名英雄。钱学森在建立我国国防航空工业的意见书中所列的任兴民、涂守鄂、庄逢干、罗时军等21名专家，在周恩来的直接过问和聂荣臻的具体操办下，全部调入5院工作。今天我非常激动，在座的各位是中国火箭导弹事业的开国元勋呐！现在我们的人手虽然比较少，我们大家只要团结一心，艰苦奋斗，中国的国防尖端武器一定会有美好的前景。郭永怀终于回到祖国，他一踏上祖国的土地，就接到钱学森让人带来的一封信。玉佩，你看学森说的多好啊！今天是快乐生活的头1天，忘掉那黑暗的美国吧。永怀，终于把你给盼回来了。学森呐，我来迟了。哎呀！你来的正是时候，我们太需要你了。来说说你的感受。学森啊，他们人都还没坐下，看把你急的。来坐。好，我是太想知道你的感受了。蒋英啊，其实永怀比学森还要急呢。他一路上都跟我说，心里的感受太多了，可想跟一个人好好聊聊。这跟我当初回国时候的心情是一样的，看到什么都觉得新鲜，这种兴奋的感觉把我的胸膛都胀满了。是啊，从踏上祖国的土地开始，我的感受实在是太深了。学森，是我们大干一番事业的时候了。说得好，永怀。新中国成立这7年，发生了这么巨大的变化，天翻地覆，旧貌换新颜呢。永怀，我告诉你，力学研究所和导弹研究院都已经成立了，你大有用武之地呀。学森，那关于我的工作，你们有什么安排啊？永怀，快，我们得走，快，我们走。好，去哪儿？去了你就知道了。哎呀，学森，茶都没喝一口，怎么就走了呢？不用了，今天总理啊和科学家在中南海怀仁堂座谈，我带永怀去，有很多事情
要聊聊。哎，不，学森啊，我就这样去见总理？总理跟科学家就像朋友一样，咱们可以随便聊。我们走吧。好。人刚来，就拉他去工作。总理，这位就是刚从美国回来的郭永怀同志。郭永怀同志，欢迎啊！总理好。你的情况，学森同志早都给我介绍过。永怀，这位是李思光同志，地质部部长，中科院副院长。久仰。这位是钱三强同志，中科院现代物理研究所所长。久仰。郭教授在国外取得的成就，我们都有耳闻呐。学森同志对你推崇备至啊！哪里啊，过奖了。啊，来，大家坐。坐。来，坐。今天我请大家来，主要是落实我国12年科技发展规划的事情。哦，永怀同志，你有什么想法，尽管提出来。我报效祖国。永怀啊，有什么想法慢慢讲。总理，我想尽快的安排我工作，我要工作。好嘛，你的工作我们已经在考虑了。中科院力学所刚成立不久，正需要人才啊。哦，学森同志啊，你看让郭永怀同志去力学研究所工作怎么样啊？那太好了。行，那我就去力学所。几天后，郭永怀进入中科院力学所担任学术秘书，不久后被任命为副所长，与钱学森一起负责全所工作，成为新中国力学事业的奠基人。3年多后，经钱学森推荐，郭永怀调入核武器研究所，为我国第1颗原子弹氢弹的爆炸成功做出了杰出贡献。总理，宋任穷前来报道。坐。宋任穷同志啊，这么快就决定了？总理啊，我对地质工作虽然是外行，但中央有这个意思，我考虑了几天就决定了。今天就算是毛遂自荐。我跟你说过，要从军队里调个中央委员，以加强地质战线的工作。你这么快就决定了，很好。我穿上这身上将军装还有点不习惯，不过要让我脱掉这身军装，我还真舍不得。是啊，你可是从秋收起义出来的老战士啊，几十年南征北战，要离开部队，不容易啊。总理，现在国家要搞基地建设，这是更迫切的任务。我这个老兵也要赶上时代步伐。好，宋世清同志，我告诉你吧，关于你的工作又要有变动了。变动？那让我干什么？我请示了主席，主席说，现在我们要搞原子能了，准备调你去干这一行，你看怎么样？原子能，这可是新鲜玩意儿啊！搞地质你也是外行，敢于毛遂自荐。宋任穷同志，原子能你就干不了了吗？不，总理，我只是觉得太突然了，一点心理准备都没有。宋任穷同志，中央充分信任你，相信你能打好这场战役。总理，这个担子重啊。所以要你来挑。宋任穷同志，怎么样？有信心吗？请总理放心，只许成功，不许失败，坚决完成任务。就这样，开国上将宋任穷慨然受命，投身到他从未涉足过的原子能领域。这一年11月16日，负责我国原子能事业建设和发展的3机部成立，不久改名为2机部。宋任穷任部长，刘杰、钱三强等任副部长。小平同志，5院和3机部相继成立，负责导弹和原子弹的研究机构已经运转起来了。但是同志们现在还是很担忧啊，因为我们的底子太薄，可以说是白手起家呀。是啊，我在总理面前接受任务的时候说过，这个担子重啊，我们只能成功，不能失败。好，
大家放手去干吧。成功了，功劳是你们的；失败了，责任由我们书记处来承担。大家作为中央书记处总书记的邓小平，以他惯有的作风，为原子弹和导弹的上马提供了强有力的保证。以此可见，中央发展两弹的决心是何等坚决。主席、总理，苏联驻中国负责经济技术的总顾问阿尔西波夫刚才约见了我，他跟我说，苏联政府已经表示同意，在尖端武器研究制造方面，他们给予我们援助。赫鲁晓夫是碰上麻烦喽。他那个反斯大林的秘密报告，在世界上影响很坏。我们连续发表2篇文章进行批评，提出对斯大林应该3七开。现在赫鲁晓夫是焦头烂额，在东欧的社会主义阵营里很孤单，想要我们中国的支持，过去藏着不肯给的，现在要给喽。主席啊，机会难得，苏联政府说请我们派一个代表团过去。倪老总，你来做这个代表团的团长，你的代表团应该把新式武器和军事技术装备，还有原子工业的人员都包括进去。钱学森应该去，他是导弹火箭专家，还是5院院长嘛。那当然，美国人不是说嘛，钱学森抵得上5个师啊，5个师开过去，那够分量啊。主席拍板了，那就这么定了。定了，让钱学森跟苏联人去谈火箭、谈导弹，我看这收获一定不小。好，钱学森抵得上5个师啊。钱学森抵得上5个师啊，5个师开过去，那够分量啊。主席拍板了，那就这么定了。定了，让钱学森跟苏联人去谈火箭、谈导弹，我看这收获一定不小。好，主席啊，总理，那我就先走了。荣臻同志，先别忙，还有一件事要跟你谈谈。总理，请说。这几年，蒋介石不断派侦察机来大陆骚扰侦察，我们的高射炮部队还有空军打下了一些，但防空的局势还是非常严峻的。蒋介石的飞机都是美国人给的，比较先进。要是我们光靠地面火炮，那是解决不了问题，尤其是高空侦察机，我们战斗机就更难对付了。这次你们去苏联，除了导弹、原子弹等项目，还要争取在防空方面得到苏联的援助。荣臻同志，说白了，我们是要建立一支地空导弹部队。对，我们共和国的天窗是不容蒋介石和外国势力随便打开的，有敢来犯的，坚决消灭之。主席、总理，我明白了，我一定完成任务。学森同志啊，我们仿制苏联的导弹，你有把握吗？那就看这次去苏联的结果了。只要他们肯提供一些设备，保证能行。你觉得还有什么困难吗？有这么一个比喻，困难就像老鼠，听见脚步声就跑了。学森同志对困难这么轻松，那我们就更有信心了啊！中央啊，要我们花7年时间搞出自己的导弹，我看再快一点，5年，最晚7年。5院的工作现在初步都已经开展了，也许用不了这么长时间。在聂总的领导下，大家的干劲儿都很足啊。我们要是搞出自己的导弹呢，这也是世界上一个奇迹。聂总，我有一个预感，因为我们的制度能使意志高度集中、统一，这比自由化的美国更容易、更适合搞导弹和火箭工程。好啊，学森同志啊，你这话说得太好了，
这就是我们社会主义制度的优越性。主席和总理一再强调，我们全国要通力合作，办好这件事。1957年10月15日，中国和苏联正式签订中苏国防新技术协定。苏联政府答应派专家帮助中国开展核武器研制工作。备受毛泽东、周恩来重视的地空导弹援助项目，也终于在协议上签字。父亲，这是美军刚刚调给我们的 RB-57A 型高空侦察机。它的性能怎么样？这种飞机的飞行高度是17000米，最大时速1000公里，续航能力为7到8个小时。它能飞这样的高度，那共军的高射炮不就够不上它了吗？是的，父亲。美军首先交付给我们2架，据说这种 RB-57A 型高空侦察机的改进型 RB-57D， 美军现在已经开始在着手改装，不久也将交付给我们使用。到目前为止，我们对大陆的高空侦察，共军还没有有效行使的办法来对付我们。是的，父亲。所以我准备最近多派几个架次的侦察机到大陆去侦察。我们黑蝙蝠中队的 PRV 侦察机将配合 RB-57A 型侦察机共同行动，形成高低空的侦察搭配。拭目以待。静儿，一切都要抓紧，特别是针对中共的尖端国防技术，一定要尽快对它了如指掌。不过，父亲是不是觉得中共那边最近会有什么重大的举动？现在中共和苏联打得火热，如果苏联方面向他们提供了高尖端的武器、军事装备、技术等，那对我们的空中侦察就会造成很大的威胁。是的，我明白。1957年11月21日，从台湾起飞的一架 P-2V 侦察机深入大陆上空侦察，活动时间达9小时13分，航程3000公里。我空军部队连续起飞18架次飞机进行拦截，但均未击中敌机。亚罗同志，你们的空军让敌机给溜了，情况非常严重。是，总理，这一仗是打得很窝囊。我先检讨。我们应该用一切方法将敌机击落，不然影响太坏。刚才我给主席汇报的时候，主席已经给彭老总批了字。主席说，请彭老总督促空军全力以赴，误歼入侵之敌。是，总理，请转告主席，我们空军一定尽最大努力。照得可真清楚啊！共军这一回可是吃了个哑巴亏呀，他们起飞了18架次的战斗机，最后还是让我们凯旋而归呀。景儿，对这些有功之臣，你得好好的嘉奖啊。是，父亲。另外，侦察机深入大陆侦察，不光是一个军事行动，还是一个政治行动。这样的影响力比什么样的宣传都大呀。父亲总是比我想的远呢。这段时间我们要乘胜追击，多派飞机去大陆侦察，去多了，大陆的老百姓就会知道，我蒋某人还会回去的。1958年1月6日，毛泽东前往广西南宁，准备在那里召开中央工作会议。1月17日深夜，广西雷达部队发现敌情，一架敌机侵入广西上空。报告，发现敌情，发现敌情！我是何廷副司令，我命令你们，歼击机紧急战斗起飞，无论如何要把敌机拦截住，把它干掉。进来。何司令，何副司令，你找我。发现敌机入侵广西上空，
情况非常紧急。怎么发现敌机？我最担心的是，国民党特务是不是得到情报，探知了主席的行踪？您的意思是说，敌机是冲着主席来的？现在还不能确定。为了主席的安全，你马上把主席转移到防空洞里。还有，南宁全城马上熄灯，以防万一。主席，主席，敌机来了，请您立刻去防空洞。我不去，要去你们去。主席，我要对您的安全负责。哎，在重庆谈判的时候，蒋介石摆鸿门宴，求我去，我去了，不又回来了吗？47年国民党进攻延安，敌人的飞机到处扔炸弹，也奈何不了我。难道现在还不如那个时候安全吗？主席，咱还是以防万一，算我求求您了，去防空洞吧。我讲了，不去，我要看书。当年在城南庄，国民党把炸弹扔到我的门口，他也没敢炸，我的命大着呢。主席，不怕一万，就怕万一呀。我看书，你们回去睡觉，我们各得其所。是，主席。那你也早点休息。这次敌机入侵南宁事件，说明敌人嚣张得很，我们的防空确实很薄弱。是，总理。要想把我们打开的天窗关上，如今光靠战斗机已经不行了，我们必须要有地空导弹。亚楼同志，我找你来就是谈这个。中央决定组建地空导弹部队。真的，总理，这可太好了，我一直等这一天呢。根据中苏协定，苏联援助我们的第一批地空导弹不久将运到。总理，能不能先透露一下，这次一共有多少装备，多少导弹呢？你这个刘亚楼啊，精得很嘛！导弹部队还没有成立，你就要摸底细了。总理，我这个当司令员的，有多少家底，也不能蒙在鼓里呀。再说，有多少米，出多少饭嘛。好，我就给你透个底吧。第一批苏联先提供5套兵器，36发萨姆2型地空导弹。才36发呀，这还不够我塞牙缝的呢。好你个刘亚楼，你就先别给我狮子大开口了。这36发还是荣臻同志他们在苏联谈判的时候努力争取到的，你们要珍惜啊！明白了，总理，我们现在马上着手组建导弹部队。报告，进来。彭总，谢连同志，苏联来了一些专家，帮助我国建设导弹试验基地。你负责陪同苏联专家勘察现场。要把这件事情办好，一定不能出任何差错。这个没问题。可是彭总，搞导弹这个玩意儿，我看我们炮兵也搞不了啊。这个我已经在考虑。那彭总的意思，可以让20兵团回来，搞个兵团架子。彭总这个想法好啊！20兵团副司令孙继先同志是最合适的基地司令人选了。基地的建制放哪里，谁负责，这个以后再议。我看先把孙继先召回国，你们牵头负责勘察工作，要集中精力选好点儿，考虑周到一些。这可是件大事啊！是。司令员，鸭绿江就到了。是啊，我们又回国了。司令员这次奉命回国，不知又有什么任务啊？我这次回国是秘密行动，不准向任何人提起。是。这一仗啊，可不好打呀。你这次回来是我点的将，主席亲自批准的，你们20兵团也很快要调回来。太好了，彭总，再不好打的仗，我孙继先也不怕。
战场上你孙继先的确是一员虎将。当年你率领17勇士强渡大渡河，气壮山河呀！在朝鲜，你的20兵团也是打出了名的。在彭总面前，好汉不提当年勇啊！什么任务，彭总说吧。乱弹琴。先把本子装起来。为什么，彭总？这次的任务是绝密的，不许记录任何东西。什么任务这么保密啊？中央决定抽调部队，筹建导弹试验基地，让你来搞。搞导弹试验基地？美国一直在吹嘘，他们的2颗原子弹是日本投降了。朝鲜战争期间，他们动不动就用原子弹吓唬我们，利用核讹诈称霸世界。虽然我们从来没怕过这东西，战略上一直在藐视它，但战术上，我们必须重视它。只有尽快造出我们自己的导弹原子弹，才能打破美国的核垄断，粉碎他们的核讹诈。世界已经进入原子时代，美苏英法等国都相继建立了自己的导弹工业。如果我们落后啊，就会被动挨打。彭总，可我在思想上一点准备都没有啊！对搞这么尖端的科技，这么重要的任务，我现在不太明白，有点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啊！你知道，我一直在带兵打仗啊。刚才还大包大揽呢，你这个同志啊，这也是打仗啊，而且是大战役。怎么，不敢打这一仗？谁说不敢？打就打。彭总，你说在哪儿打？叫你回国，就是先去勘察地点。孙继坚同志，这件事不比寻常，以后你干什么要绝对保密，不能跟任何无关的人讲。是。好。孙继先同志，这可不是当年的2万5千里长征，不是强渡大渡河，这是尖端科学，是要下一番苦功夫才能攀登上去的。我们现在就是要走科技事业的长征路，要爬尖端科学的雪山，渡新时期的大渡河，这是关系军队和国家未来发展前途的大事啊！这个重要任务对我们是一次新的考验呐！我相信你一定能完成好这个任务。孙继坚同志，怎么，你心里还有负担呢？组织上交给的任务，我从来没有退缩过，只是这次的任务太特殊了。我知道你有些为难之处，事关重大，心里没底嘛。可以边干边学嘛。过去我们打仗，不也是边打边学会的吗？叫你干你就干，赶着鸭子上架也得干。我看你孙继先一定能干好。有总理这句话，我从头学起。好，就这么定了。孙继先同志，这次勘察导弹试验场，你和陈锡联司令一起负责。苏联顾问是盖杜科夫少将，他是专家，你们要尽量尊重他。当然了，选址还是要符合中国的国情啊。总理，我们中国有自己的专家去吗？有啊，那可是大专家呀。哦，孙继坚同志，中央决定由钱学森同志跟你们一起去。钱学森，就是抵得上美国5个师的钱学森吗？大西北的条件艰苦，地形复杂，困难会很多。孙继坚同志，我把我们的国宝钱学森同志交给你了，你一定要保证他的安全。是，保证完成任务。你又要去哪里呀？每次都是走得那么匆忙。大西北。大西北？大西北那么大，
你能不能说的具体点啊？英，对不起，这是保密的。又是保密？你现在啊是越来越多的保密。不是越来越多了，凡是涉及到我的工作的，全都要保密。你说，以后啊，连你这个人在我这里也是保密的。我跟你说个事儿。说吧。五院新分配来一批大学生，我常去给他们讲课。有时候讨论到某个问题，我就写个便签让他们带回去讨论。我的签字比较潦草，钱字写得像画字，森字写得像戏。你猜他们在背后怎么叫我？钱字像画字，森字像戏。那不成了化学系了？对，就是化学系。你现在啊还有绰号了，化学系，亏这些人想得出来。你还别说，这个事儿在五院算是传开了，大家在背后称呼我的时候都叫我化学系。聂总他们知道了之后，还直夸这个称呼好呢。为什么呀？为了保密呀。说钱学森容易引起别人的关注，说化学系不相干的人就不知道了。你还乐呢？那是不是以后我们家里人也要叫你化学系了？太辽阔了，真是不可思议啊！除了辽阔，还有荒凉，这是个不毛之地啊！我生在南方，第一次见到这样的荒漠，确实很震撼。那倒是，这是个用兵的好地方。如果在这里打仗，我们就能摆一个世界上最大的战场了啊！英雄所见略同，孙司令，那就让我们在这里打一场最大的战役吧。两位将军有这样的雄心，我们这次勘察一定能找到最理想的地点。雪森同志的雄心也不小嘛，一次解决问题，那可是个歼灭战呢。勘察导弹试验场，首先要确定的是搞什么类型的。我想请问一下诸位，你们准备搞综合的还是单一的？什么是综合的还是单一的？综合的就是地对地、空对空、地对空等几种导弹试验的综合性靶场，单一的是仅仅试验某一种类型的导弹。根据我们国家的实际情况，我建议我们搞一个综合的试验场。钱先生很有眼光啊，不过我要先提醒你们，搞这样的综合性试验场，工程是巨大的呀。能说说具体情况吗，盖德科夫将军？我估计第一期工程需要2万人左右，后续的工程也得3万人，少了不行。还有，必须有一个大的机场。没问题啊，再大的工程我们中国人也不怕。看看，这大西北就是大呀！是啊，今天咱们可算是开了眼界了，真正看到了什么是平沙万里绝人烟呢。陈将军这句诗形容的真是好啊！这地广人稀，是个搞导弹试验的好地方。地形是不错，可惜就是太偏僻了。如果没有社会做依托，我们基地将来的困难就大了。告诉你们，苏联的火箭发射场也是建在这种地方的。我看这里很好啊，也便于保密啊。学森同志，你的意见呢？生活便利和导弹试验场需要的广阔，附近基本没有居民等等，是一对矛盾。我认为后者更为重要，因为导弹试验万一失败了，爆炸会引起伤亡，还有发动机推进剂也会造成污染。学森同志，你的意见有道理啊。那咱们就从大处着眼吧，咱们再上那边去看看。好，走。
这就是弱水河呀。基地的指挥中心应该放在东南方向的开阔地带。盖杜科夫将军，我认为太远了，应该就建在弱水河边。河边？哦，不，历来兵家安营扎寨都很讲究，我认为基地建在弱水河边是最合适不过的了。靠河不行，一是洪水一来将造成灾难，二是弱水河东南为硬戈壁，地势开阔，也便于建设。盖杜科夫将军，你知道《三国演义》吗？《三国演义》，当年马谡失街亭，就是因为失去了水源。将来基地建成以后，这里就是中枢地区，也是主要生活区，没有水源，我们大家怎么生存啊？孙将军，我是专家，听你的还是听我的？这不是听谁的问题，你的建议不对，我就不能听你的。学森同志，你认为呢？我同意孙将军的看法。远离水源，别说是今后基地里数万人的生活问题，就是想建基地，恐怕也建不起来。盖杜科夫将军，你听到了吗？这是我们的专家的意见。据我所知，钱先生在美国只是研究导弹、火箭理论的，他没有上过发射场，他没有这方面的经验。盖杜科夫将军，可是我知道要尊重自然规律。那么我尊重苏联的规律，我在那里见过发射场。盖杜科夫将军，这是在中国，要按中国的实际情况出发。孙将军，如果你们固执己见，出了问题，你负责。我告诉你，我坚持我的意见。哼，哎，你们，学森同志，他们都吵起来了，这怎么办呢？有争论很正常，先不要急着下结论，等我们回去仔细研究了，会想出解决的办法的。学森同志，还是你沉得住气呀。盖杜科夫将军，啊，我们喝一点。好。哎呀，好，来倒上。来喝，哎，干了。这酒怎么样？好啊，跟我们的伏特加一样好。哎呀，还研究地图呢。你们的孙将军，看起来他好像是很固执的一个人呐。孙将军今天给我们讲的那个故事，在我们中国是家喻户晓的。你是说《三国演义》？哎，《三国演义》是中国古代的一本书，里面讲了很多打仗的故事。哦，你是说孙将军是熟读兵书的人了？哦，不，《三国演义》虽然不是一本兵书，但也可以这么说吧。盖杜科夫将军，你可能不知道，我们孙将军是一个很会打仗的人。朝鲜战争的最后一仗金城反击战，就是以他的部队为主打的。啊，了不起啊！这一仗是很著名的一仗。那这么说，孙将军的意见，盖杜科夫将军是不是再考虑一下？哦，陈将军，你是来做我的思想工作的。我们中国有句古话，叫做“英雄所见略同”。我相信盖杜科夫将军愿意做这个英雄。哎，陈将军过奖了，请向孙将军致意，我为向他发火而道歉。道什么歉呢？没必要嘛。盖杜科夫将军，我们都是军人，你对我道歉就不必要了。可是你对钱先生的态度，我实在是受不了啊。其实我没有轻视钱先生的意思啊，我知道他是一位非常出色的学者。美国人说钱先生抵得上5个师，我保证美国人以后会后悔。钱先生何止抵5个师啊？好吧，那我收回我刚才说的话，请钱先生不要介意啊。哦，这么说，我们的意见你同意了？刚才陈将军对我说：“英雄所见略同，我要做英雄。”但是我更尊重科学，我还需要进一步研究地形。好，盖杜科夫将军，你研究你的地形，改天有时间我陪你喝个痛快。来啊，好，一言为定。哎呦，陈司令，哎，昨天晚上睡得好吧？哎呀，
又是风又是沙的，睡啥觉？在这种地方，你恐怕是梦不到大渡河了。嗨，做啥梦啊？昨天晚上我跟学森同志聊了一个通宵，现在我算闹明白导弹是怎么回事了。是吗？收获不小啊！看来以后这导弹基地司令是非你莫属了呀！啊！哎，老张哪儿去了？他平时起得很早的。老张，起床了！起床了，老张！哎，老张！老张，醒醒，老张啊！老张，出什么事儿了？老张，别吓我们啊！醒醒，老张，是不是昨天晚上烧了一夜的柴火，一氧化碳中毒了？对，老张，醒了！哎呀，醒了！老张，我这是怎么了？老张啊，你这家伙差点去见死神了！死神我以前见过，没什么可怕的。要是我真死了，你们就把我埋在这儿。老张啊，你真是大难不死，必有后福啊！老张，你没事，太好了。我没啥，只要薛森同志你没事就好了。薛森同志，总理交代过，你是我们的国宝，要绝对保证你的安全。我是军人，总理交代的任务，我要不折不扣地完成。虽然是有惊无险，但在这样恶劣的条件下，跟死神擦肩而过，甚至打个照面，还是随时有可能发生。这一切都没能吓住钱学森，从此他跟这个日后腾飞起共和国导弹火箭的地方结下了不解之缘。哎，真舒服呀！从大西北回来呀，最想的就是喝杯热茶，烫一烫脚，真是绝大的享受啊！喝杯热茶，烫烫脚，这算什么享受啊？哎，你不了解大西北那个地方，在那儿有水就是享受，有热水那就是幸福了。薛森，你太辛苦了。你怎么了？啊？其实没什么，我是说着玩的。你别瞒我了，我早就知道大西北很苦的。又不是我一个人，大家都是如此嘛。但是你快50了，我是担心你的身体。你这次回来这么累，跟前段时间比已经憔悴多了。哎，这次我们勘察还算是顺利的，跑了不少地方，是有点累。你干嘛？我自己来。别动。你还真把自己当成我的童养媳了，啊？你怎么哭了？这就是一个伟大的科学家的脚吗？你看看，全是血泡。哎呀，走路走的嘛，这次马不停蹄的走了不少路。薛森，你以后从大西北回来，我就天天给你洗脚。来，你真好。聂总说他要给你们科学家当勤务员，那我就给你们当保姆。那可不行，你是艺术家呀，艺术家怎么能给人当保姆呢？我愿意啊。彭总，我们经过实地勘察，考虑了各方面因素，觉得甘肃的额济纳旗地区
地势平坦开阔，水源充足，移民也不多，还临近陇海铁路，所以我们决定把甘肃的额济纳旗地区作为导弹试验基地。这是报告。这么短的时间，你们就选定了，这个头开得不错。大家的意见都比较统一。苏联专家的意见呢？苏联专家对这个地方也比较满意。谢森同志，你是我们的专家，你的意见怎么样？我听孙司令和陈司令说过，额济纳旗地区是个古战场。回来后，我又查了一些资料，在汉代的时候叫居延，是大将军霍去病与匈奴决战的地方。谢森同志对历史很感兴趣啊。我相信，在这样一个古战场开拓我们新中国的导弹事业，具有非凡的意义。它凝聚着我们中华民族的勇气。谢森同志，你说的太好了，我们就在这个导弹试验场上打一场决定性的战役。彭总，你同意了？你们都商量好了，我当然同意了，而且当场签字。几天后，毛泽东在这份导弹试验基地选址报告上做了批示。半个多月后，邓小平签字批准了建立导弹试验基地的报告。所有的工作一气呵成，志愿军第20兵团火速从朝鲜赶回，直奔大西北。导弹试验基地在紧张筹建，原子能研究也在往前推进。1958年6月，中苏合作建立了第一座重水型核试验反应堆。在中央军委扩大会议上，毛主席意气风发地说道：“原子弹就是那么点东西，没有它，人家就说你不算数啊。那么好吧，我们就搞一点原子弹、氢弹、洲际导弹。我看有10年功夫，完全可能啊。”然而，处在蜜月期的中苏关系突然平地起了波澜。1958年7月，苏联驻华大使尤金求见毛泽东，提出了在中国设立长波电台和建立现代化核潜艇舰队的要求。在毛泽东强硬的态度下，1个星期后，赫鲁晓夫还是秘密来到中国进行访问，和毛泽东举行了会谈。这次会谈不欢而散，赫鲁晓夫大为冒火，决定报复，答应给中国的原子弹模型、图纸、资料等一拖再拖，并且一再刁难。中国的原子弹和导弹研制再次被逼上自力更生的道路。主席，还没睡啊？恩来啊，你不也没睡吗？今夜怕是彻夜难眠喽。苏联方面的要求也太过分了，完全是侵犯我们的主权嘛！赫鲁晓夫，我算是看透了，他是一个善变的人物。虽然他同意向我们提供制造原子弹、导弹的技术，但在他的骨子里，还是想要把中国置于苏联的核保护伞之下的。他的这个心思并没有变。这次的长波电台和核潜艇舰队，就是拿着他的保护伞逼我们答应啊。他这是要挟，想逼着我们就范，按照他的指挥棒转。主席，英乔，今天太阳很好啊，把安英的东西拿出来晒晒吧。哎，
安英是个好孩子，我以前对他的关心太少了。主席，不要这么说，您是心里对他好。安英牺牲都8年了，主席每年都要晒一晒安英的遗物。睹物思情啊！添的是白发人送黑发人的哀痛。我老了，可是思琪还年轻，她一个人的日子不好过。主席，我听说思琪现在在苏联读大学。是啊，前段时间她还来信问候我。人在国外不大晓得国内的情况，我也给她写了回信，让她多了解了解。主席对她真像女儿一样，手心手背都是肉。思琪这孩子，我跟她说了多少次，让她再找个人结婚。主席，她就是不听。思琪对安英的感情很深，那也不能耽误了人家。她一天不结婚，我这个当家长的就一天不踏实。主席，您当初真不该让安英上前线。你这是什么混账话？美国人压我们，把战火烧到了鸭绿江边。毛泽东的儿子不去，那派谁去啊？主席，您别生气，其实好多人都这么说。银桥，一个国家是有尊严的，这个尊严比生命更重要。